要举报的是什么意思？是要怎样？哎，你把人气跳起来，跳到5万了都，66666，太远了。哇，我直播间真的不跳了，我要走了。喜欢姐姐的扣1，然后喜欢妹妹的扣2，好不好？感觉这一局我输了。如果2个都喜欢真的话，就输了。扣3。换件衣服，这个衣服太红了。好。2个都喜欢的话就扣3。1212，我说2个都喜欢扣3，但是扣3的话就没有，扣3的话就是没有惩罚。那如果扣1、扣2的话，另一个就会有惩罚。扣3就没有惩罚的哦，就你们都让我们俩过了。什么999是什么鬼？这一或者是2，喜欢姐姐扣1，喜欢妹妹扣2，你们快把这个扣起来，就有点什么妹妹输了吗？我也觉得是我输了，真的，我真的不想跳了，没意思，没意思，想死，真的想死，我直播间全是1，我直播间都全是1，还是有蛮多2的，哎，有没有房管出来说说话？因为我这个只能看到7个屏，就我也不确定到底是你们到底喜欢谁多一点。房管，我这里面也有。你飘了屏了吗？他们都说你输了，怎么办？好，妹妹穿丝袜好不好？妹妹穿丝袜啊，没有，你们说了。这样子，你们先说一个，就是想怎么惩罚妹妹呢？你们想怎么惩罚妹妹呢？想死！我跟你讲，我是真的不行，你知道吗？就我感觉我以后都是我输，你知道吧？都是我输。什么？谢谢送的熊猫令啊！想哭。哇，谢谢史努比，谢谢你的熊猫令，想哭。没有，我想哭怎么办？什么穿比基尼啊，还要卸妆啊？你们太过分了，不要这么过分好不好？什么弹幕大神不这就太过分了，不会只让一个人输了，还要穿羽绒服跳舞。哎，羽绒服其实还好，你说我这边才过分，要我穿比基尼还有制服的，你说你能接受哪一个？做气球？没有气球哎。卸妆不行，卸妆不好，男不能坏哟。那要是卸妆了的话，我们就我的房管飘个屏就给你房管，没有了，我房管是2个龙虾。倒立，哎，倒立可以啊。我不会倒立。倒立可以。我要倒立，我直接衣服就垮了。说倒立的要今年了。谢谢七公子，谢谢熊猫令，谢谢。其实亲爱的你不必太过惊奇。我的房管，俯卧撑还是你们是不是当我没有看到弹幕，你们在乱要房管，很过分。我今天房管在吗？我的房管们在吗？谢谢七公子，谢谢熊猫令。他让我劈叉，哎，一字马劈叉可以，劈叉可以，那就哎呦，谢谢花环，谢谢花环，好好玩。就劈叉可以，但是我不知道能不能劈得下去啊。我可以试一下，倒立或者一字马选一个。看你吧。那就劈叉吧，但是我也不一定能劈得下去。冷啊，那能怎么办？没办法嘛，我得直播呀。谢谢。那我家里买了这个暖气。谢谢丽丽的龙虾，谢谢，么么哒。令人着迷，你的一切我都好奇想你。谢谢七公子，谢谢熊猫令。姐姐她叫我穿姐姐性感的衣服。你照顾下短裤的感受，别劈叉。你想算不算？前面送的算不算？不算，没有给我。好的，我知道。等一下。谢谢送的烤鱼啊！哇，想死我真的，那我播不下去了怎么办？就我好
好受伤啊！谢谢七公子啊，妹妹跳个椅子舞啊，我怕是不行哦。谢谢 CCV 送的99。哦，好忙啊我。其实我特别喜欢迈阿密，我有黑人的和小鸡。即使亲爱的你不必太过惊奇。什么？前面的送了什么你不算吗？我给了哟，谢谢 CCV。我给了哟。那怎么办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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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怎么办嘞？宣美的舞啊，他们想要跳那个宣美的那哒那个。他是要点520。什么点520？谢谢七公子，谢谢你的520。哦，是521。黑怕要不要试一试？不行，跳黑怕不行。姐姐的直播间的人受不了跳黑怕的，只能跳性感的，黑怕的不行。哎呦，快点！是啊，到底怎么样？对啊，就到底怎么样了？倒立不行。谢谢欧碧哥的欢欢。羽绒服不想，羽绒服又是羽绒服跳舞。昨天刚穿羽绒服跳。对啊，想死啊，真的。我热死了，真的想死。哇，谢谢送的龙虾。哇，现在这个一串英文有点看不懂哎，什么 ment？ 谢谢你的龙虾，么么哒。哎，真的很伤心，很难过。那你穿这些送的，其实他们有人说亲姐姐一口就好了。亲姐姐一口就好了吗？亲姐姐一口就好了吗？或者你跳一个那个帕拿马的那个，他们都好像还蛮喜欢看的。什么？就看的，silly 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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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烂大街那个，真的。他们很喜欢看，他们喜欢看。舌吻。跳个帕拿马好不好？啊，笑死了。舌吻都让亲姐姐。舌吻。不是，这个跟我没有什么关系，我没有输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舌吻？好过分，好过分啊！为什么要舌吻啊？不行，这个亲嘴啊！哎，亲嘴可以，但是不能舌吻。不，就是这样吧，我们含水说1分钟，好吧？就